正在南韩平昌举行的冬季奥林匹克运动会自9号开幕以来，两韩间的破冰交流备受国际关注。南北韩更是历史性的共组女子冰上曲棍球联队参赛，对奥运得以促成敌对两韩关系的重大发展。国际奥林匹克委员会美国籍执行委员鲁吉洛11号提议国际奥会提名南北韩共组的女子冰球队角逐诺贝尔和平奖，以凸显女子冰球队成为两韩迈向和平的重要指标。两韩女子冰球队携手参赛，吸引了各界的目光焦点。南韩总统文在寅、北韩领导人金正恩胞妹金宇镇及北韩民意国家元首金永南10号也一同观赛。尽管两韩队输给了瑞士，但这场比赛所凸显的破冰意义远比胜利更为重要。对于两韩关系发展，虽有保守派人士不满抗议，但根据民调显示，仍有约六成的南韩民众对北韩参加2018平昌冬奥持肯定态度。이부분자체만봐도보더라도올림픽이라는계기가없었으면이런일이없었기때문에이번계기로남북한이좀더가까워지는일이됐다고생각합니다、네、自北韩同意参与平昌冬奥以来，除了两韩共组球队，两韩选手在开幕式同时统一旗进场之外，金宇镇的到访更是各方媒体焦点。这也是自韩战以来，北韩金氏家族首度有成员出访南韩。金宇镇访问南韩期间，除了与南韩总统文在寅观看球赛和北韩艺术团表演外，他并且还转交金正恩的信函，邀请文在寅赴平壤访问。这场平昌冬奥可说为两韩和解开创了难得的契机。随着金宇镇一行人11号晚间结束历史性访问返回北韩，两韩未来关系能否持续增温，大家都在看。或许在冬奥光环褪去之后，两韩的关系发展才是见真章的时刻。编译邱其崇报道。